我一定可以自由控制我体内的洪荒之力的，我一定可以做到。我会向所有人证明，这力量并不可怕，并不邪恶，并不是不可以控制，只需己受尽毒，万物并作，无以观复。养你育你辛苦教导你，为了救你身中剧毒，替你承担罪责，受了那么多根销魂钉，为了包庇你成为了长留和天下的罪人，落到今日不得不忍受阶下之囚的地步，花千骨你还有什么可怨的？他始终被你拖累，为你赎罪，却从未推卸过自己为人师表的责任。而你呢？你的苦都是活该，都是自找的。凭什么事到如今还要拖着他，拖着整个天下和你一起痛苦？你难道就永远自哀自怜，屈服于命运，等着别人一次又一次为你牺牲？这衍生石是十一的。主染的。师兄，我相信事情一定还有别的解决办法。你不要再说了，我意已决。师弟，来，坐在这儿，陪我好好的说说话。师父走了，东华走了，子华也走了，现在只剩下你我二人。这长留山呐，是越来越清静了。看着身边的这一个个人离去逝去，长留示威，仙界凋敝，这段时间我也忍不住会问自己，这许多的人和许多的事。师弟，我真的做错了吗？不，你没有错，你和掌门师兄都没有错，只不过他太骄傲了，而你太固执罢了。反正在你心里，你最清楚他对你是什么感情，不管你再怎么伪装，再怎么演戏，这都是逃不开的事实。我不相信你对他就真的一点爱都没有吗？我只不过是提醒你而已，不要再自欺欺人了。
这世上，我就只有你这么一个朋友了。我想来看看你。此时此刻，你还会想来看看我？想我孟玄朗，此生已经无憾了。朗哥哥，你看上去老了许多，我都快认不出你来了。唉，世人都会老的。 我好怀念我们一起在长留的日子，可惜啊，谁都回不去了。是啊，都回不去了。千骨，我这一生都没能保护你什么，可是我知道花千骨没有错。每个人都说我错了，他们劝我回头。 他们怕我，恨我，一心想要我死。但我相信你，我相信你的选择是对的。如果有一天你没有地方去了，皇宫的大门永远为你敞开着，在这里，
没有人能伤害你。浪哥哥，谢谢你。你是谁啊？你看到我的孟大哥了吗？嗯，我饿了，我要吃饭，我要吃饭。好了好了，我们吃饭。你真打算再也不见千骨了？你说过无论如何都不会放弃他的。我还有什么资格见他？他终究是恨我了，只怕他今生今世都不想再见到我。爱恨视为执念，可你为什么总是逼着自己不去爱他，甚至连这绝情水的伤疤都要自己刮掉？难道这不是执念吗？难怪千古会恨你。难道这份爱对你来说就真的这么不堪吗？我从来不觉得这份爱是不堪或是耻辱。即便这份爱是错误，可我是他师父，我没得选择。我一次次逼他放弃，可是没想到连我自己都深陷其中无法自拔了。师兄，既然你能够接受他的爱，能够包容他所有的一切，那你为什么总是将自己的心束缚起来呢？为什么总是把自己束缚在这个绝情殿呢？趁着现在还来得及，一切都还能挽回，你带着千骨走吧，天大地大，去哪儿都行啊。不，我要让他远离我，我要让他远离我对他的伤害，让他忘记爱，忘记恨，这是我唯一能为他做的事情。那你今后有什么打算？我累了，我打算去闭关。我希望有朝一日，我能够真正懂得何为道，何为爱。师尊，所有弟子已在殿外集合，随时可以出发了。好，师兄，你不是答应过掌门师兄不去进宫七杀殿的吗？你怎么又出尔反尔，趁他闭关的时候突然进宫呢？花千骨一日不死，紫花的生死劫就永远躲不过去。紫花手臂的伤你也看见了，他已经丧失了理智。只有杀了花千骨，一切才会停止，才会回到当初。丧失理智的人一直都是你。够了，你不要再说了。如果你愿意就跟我一起去，如果你不愿意就留在长留镇守。这次我说什么都不会让你去的。师兄，你不要再阻止我，替我好好的照顾紫花。来人，把如尊押入仙牢，没有我的命令谁也不许放他出来。师兄，
尊上！啊！尊上，您可算是出来了。终生联想十二相，难道是七杀来犯了？不，请尊上恕罪。那钟声是我们自己敲的，不过我们也是迫不得已。师尊带人去攻打七杀殿了，师父为了求情也被关进监牢了，尊上怎么办呢？随我去救你们师父。华天谷，你独自一个人是来受死的吗？七杀殿的那些徒众呢？是不是因为此次来必死无疑，都逃跑了，不敢应战呢？对付你们，我花千骨一个人就够了。只要你们把白子画交出来，我就放你们一条生路。花千骨，受死吧！启禀神尊，麻烦给我点时间，让我先了结了同魔岩的恩怨，生死无忧。好啊。孽徒，还不回头？哼，回头？我精心策划了这么多年，大仇未报，你让我回头，真是好笑。当年你杀我娘的时候，你又可知道回头？你废话少说，今天我们在这儿彻底做个了断。杀了花千骨，自会按长留的门规处置你。就凭你们也想阻挡洪荒之力，简直是可笑之极。今天就算是我们所有的人都同归于尽，我也让花千骨死无葬身之地。师兄，你到底还要瞒我多少事情？不要再挑起大战，平添死伤了。子画，花千骨绝不可留。白子画，难得你特意跑来阻止，是舍不得我死吗？不如我们一起找一个与世隔绝的地方，我不做妖神，你不做长留掌门，我们再不问世间一切，怎么样？现在应当以大局为重，你不要再自欺欺人了。自欺欺人的人是你？难道你不想要我吗？你回去吧。我现在要你告诉所有人，你手臂上绝情池水的伤是怎么来的？你为何削肉剔骨也要回去？你爱的人到底是谁？说，说了我就放了所有人。我承不承认，真的那么重要吗？你为何执念如此之深？子虚上仙可以为师弟散尽功力而死，你却为何处处相逼？子画已经下定决心潜心修炼，你这孽徒就不要再纠缠不休。白子画，我再给你最后一次机会，如果你不想看到血流成河的话，就跟我决一死战。如果我输了，要杀要剐悉听尊便；如果你输了，我不仅会杀了你，还会杀了所有人。混账！子画怎么可能是你的对手？他当然不是我的对手，
我只是给他一个挑战我的机会。你战还是不战？我战。为什么选在这儿？从哪里开始，就从哪里结束。看在你曾经是我师父的份上，出招吧。泯生剑。杀了我，以后就没有洪荒之力了。不要逼我。我没有逼你。诛仙柱上，长留殿上，你不是做得很好吗？以前可以做到，现在也可以。不是最在乎那些人的安危吗？那我就回给你看。师姑，白子画，我就算死我也要你，要是天下为我陪葬，我要你眼睁睁地看着那些你所大爱的世人一个一个死在我手里。师姑，你要杀就杀我，不要放弃最后的机会，回头是岸。我没有。
那个结果。可你要知道，这一切都是你自己的选择。其实你早就知道，知道这一切都是假的，你只是不敢赌，不敢相信他，不敢用天下来作为冒险，所以你才会选择跟他同归于尽。女人很可笑吧？宁愿押上自己的一切，也要证明你是爱她的。最可悲的就是千古，明明知道结果，还要义无反顾地让你再伤一次，为的就是看看她在你心目中到底有多么重要。其实，你哪里又会对她有一点点的怜悯和慈悲呢？你心疼，你内疚。这么多年来，你一直坚持你认为正确的，你从来就没有设身处地的为他考虑过。哼，如今你就永生永世的看着、守护着这个用你最爱的人的性命换来的世界吧。师父后悔。不过，看到你恢复到原来的样子，我真的放心了。你可不知道啊，那个时候你疯疯癫癫的样子，六亲不认。时时刻刻能够抱着小姑，不要让她受到任何伤害。
万一他有什么差错的话。没事的，一切都过去了。长留现在怎么样了？师兄不在，你一个人忙得过来吗？你不用担心我，而且也不用因为师兄内疚难过。师兄牺牲了自己的性命来救花千骨，这是所有人都没有想到的事。当然他这么做也不单单只是为了你一个人，也许他意识到自己的所作所为是错的，一直想弥补些什么吧。朱然怎么样了？戒律阁判他面壁30年，他竟然接受了。现在他一直在长留后山石塔中静思己过。你呢？接下来你又有什么打算？我想等小谷的伤好些之后带他到处走走。以前我是为长留而活，现在我只想为他而活。你和他还是打算以师徒的身份相处吗？既然千古已经什么都不记得了，你们不妨……我不知道，只是目前来说我们以这样的身份最为合适。只要他还爱着我，不管他要我做什么我都愿意为他做。师兄，你变了。小不点，你在哪儿？你又跑到白子画身边去了是不是？不要委屈了自己，等着姐姐，姐姐一定会回来陪你的。用你的手解我的锁，跌入这温柔漩涡，千丈风波万般蹉跎，情谊都不曾变过。一世牵绊一念成火，还执意一错再错，一瞬之间一生厮守，粉碎承诺。爱上你爱上了错。师父，这里好美啊，这是哪儿啊？喜欢吗？喜欢。这里有名字吗？你替他取吧。要不叫画骨风吧。好啊。因为爱上你我便没一切都随风散落，不是不可说。师父，为什么这个铃铛上面有那么多裂痕啊？被一个笨蛋不小心弄碎了。以后再慢慢告诉你。因为爱上你我才成了我，共你沉默。
蹉跎，情谊都不曾变过。一世牵绊，一念成火，还只一一错再错。一瞬之间，一生厮守，粉碎承诺。爱上你，爱上了错，失了你，失了魂魄。可笑命运捉弄，来世今生无处逃脱。不是你可说，是我不敢说。一步一微笑，一步一伤心，一步一劫难，化作飞蛾扑火。因为爱上你，我才成了我，共你沉默。别怪我懦弱，情不容你，我奢望护你而活。